你看见。现在换我问你了，陆安娜跟赵平凡到底什么关系啊？你问这个干嘛？我想知道。朋友关系啊。但我觉得赵平凡好像很在意陆安娜，他是不是陆安娜的爱人啊？这当然不可能呢，你想什么呢？赵平凡是我的人。该我问你了，林志军得的是什么病啊？